最近张大铁和他加拿大的亲生奶奶和姑姑们团聚了，本来是个该快乐的事儿，但是张大铁都要疯了，孩子挺难。我们最近来了一趟内蒙，开启了特种兵式旅游。因为温迪不喜欢花太多钱旅游，所以我们是报的团儿。报团呢，中午肯定就在景区吃这种旅游团餐。你们应该也了解，这种团餐就特别大一个厅，然后全都是桌子，菜不咋地，但是人永远是满的。我寻思就快吃快走，结果温迪他们刚一进来燃起来了，跟我说：“哦，我们碰巧遇到了一个婚礼，我们来参加婚礼了，好开心啊！”旁边的桌跟温迪招手，温迪还跟人说话：“哦，这难以名状的运气，这是多么幸运的一天！亲爱的，快告诉我进行到哪里了？我是不是迟到了？”冲人旁边那团的导游就是一个唠啊！我说温迪，你赶紧回来，你再唠一会儿那导游带你买玉去了啊！温迪说：“啊，内蒙古还有玉？”我说景区都有玉，都有玉。吃完饭坐缆车，拿铁被他的奶奶和姑姑们抢到了他们的缆车上。这一车就张拿铁不会说英语，无法交流，鸡兔同笼那种感觉，就好像一个书生和一群蛮子憋在了一起。然后下山缆车往下走的时候，远处地面上的工作人员就朝他们喊：“来抬杆，抬杆，抬杆！”温迪也听不懂，他喊啥呢？玛丽莎说：“好像是说tiger，问咱们山上有没有虎。”你扣说：“可能是咱后边那个缆车里有人叫抬杆。”他回头朝后边的缆车喊：“抬杆，抬杆！”给工作人员急的呀，这车马上落地了，就冲他们喊：“下下下下！”巧了，温迪不会说谢谢，他管谢谢叫下下，他以为工作人员是在客气，所以工作人员在那喊下下下下，温迪也在那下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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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差一点，这几个人就顺着下来的缆车又上去，好好的缆车硬做成了环线，别的游客看着都懵了，以为这景区又加了个景点呢，叫回转加拿大人，回转加拿大人。一开门还知道跟游客说谢谢，他们下缆车，拿铁抱着我说再也不跟他们坐车了。温迪哈哈大笑，开始跟拿铁解释，因为啥误会了，叽里哇啦说一堆。能不说话？能不说话？反正张大铁跟这几个人通血缘，但是不通语言，这个影响张大铁的沟通积极性，但是完全不影响他们。他们就是不管你听懂听不懂，就一直跟张大铁说话，一直说。大巴车、高铁上。So who are you inviting to your birthday party? 这么多年，我早就练就了屏蔽的能力。坐在高铁上用小米 Pad 6 Max 写稿，它这个14英寸大屏就是一个大，同时看几个文档都不用放大，贼方便，就跟用笔记本电脑似的。当妈以后，谁能让我边带娃边工作更容易一点，我都感激谁。Later. So what do you think? Do you look funny, babe? 说这么多话，妈你大哥。拿铁啊，这是来自加拿大的白噪音，别听了，和妈一起看会这个。这平板这么老大，你看它不那么累眼。然后温迪他们不是学了一首歌叫《亚洲雄风》吗？你别看唱的都不准，但是被这歌洗脑了，就是一个唱，跟那个鹦鹉疯了似的，从北京唱到内蒙，给张拿铁烦坏了。不光一直唱，还一直跳，白天唱，晚上跳。合同怎么回事？跳什么跳？我告诉你，他们不光今天跳，还得跳15天。机车不错，机车不错。温迪啊做了一件事儿，我妈要打他。这个事儿我是怎么处理的呢？前2天我去杭州有个工作，温迪跟我去了。到了那之后呢，我怕孩子跟着我化妆彩排啥的无聊，我就让温迪带他们去玩。温迪啊带着俩孩子去杭州的游乐场里玩了一天，晚上领着2个无比开心的孩子回到了酒店。在我夸他真是一个好奶奶话音还未落的时候，他给我甩出仨账单：游乐场的小票、中午的午饭，还有仨冰激凌，一共398。温迪做这个事儿呢，就属于情理之外，但意料之中。他的理由很简单，就是如果我呀不出差，那他带孩子玩就到楼下玩沙子玩水就行了，也不涉及消费和报销。但是今天是因为我工作，他在杭州不知道去哪里找免费的沙子和水，所以产生了消费，也就产生了报销。我给他转完钱，我就赶紧跟我同事说，我说又天降素材了，我当段子说的，结果这事儿就传到了我妈的耳朵里，我妈炸了。我妈当时给温迪发微信，你来铁岭，我跟你唠唠。但这微信翻译吧，它只能翻译字儿，它翻译不了字儿后边往出飞的刀。温迪看完乐呵跟我说 Jessica 邀请我去铁岭 ，Jessica 是温迪给我妈起的英文名啊，邀请我去铁岭，说要跟我聊聊天，咱们快去吧。我说那个温迪，铁岭不能去，铁岭开亚运会呢，交通管制。温迪说那为什么管制我呀？我说那个亚运会，加拿大不是亚洲，不是亚洲。我把温迪唬住了，没去。我妈自己要来，跟我说明天她要落地北京。我说那个妈别来，温迪得水痘了，传染。我妈说我得水痘，怕那玩意儿。我说呀，他那加拿大水痘，那大痘儿嘛，枫叶型的都是，枫叶型的都是。你身体不好别来了，反正我也是没有啥别的招了，我只能先做到给温迪保命，剩下他俩就爱咋咋地吧。我曾经尝试过让他俩互相理解，但是理解不了，我也不管了。我妈让我替他跟温迪传话，要教他做人，我说我不传，我一天够累的人，你有话自己跟他说。但是我妈那边在铁岭磨刀呢，人家温迪这边毫不知情。临走头一天，乐呵的又去北京小商品批发市场给自己进货去了，路上还主动问我妈，问 Jessica 她应该买啥呢？我妈给温迪回微信，她往出喷刀啊。温迪跟我说，我
看不懂你妈妈说啥，你帮我翻译。我说我有事儿。我说温迪，你自己逛批发市场，自己跟我妈聊，不用问我意见啊，拜拜。还好这回我们开的理想 L7，我躲车里老舒服了。爱彩铃，对，能按摩还能看动画，孩子也能好好休息一会儿。给他放小猪佩奇，没问题。温迪一边逛批发市场一边跟我妈微信聊天。我妈说，我闺女欠你的，温迪读到的意思是，我的女儿亏欠你。温迪问我妈，喂，我妈又说，你可真有奶奶样，温迪读到的意思是，你可真是一个奶奶呀。于是温迪给我妈回复，你可真有奶奶样，吐奶奶样，吐。温迪拎着大麻袋买了一堆便宜小商品，还特意给我妈买了8条五颜六色的搓澡巾，跟我说，你送给你的妈妈，告诉她我很想念她，也很想念搓澡。告诉 Jessica，搓完4面，她也可以真有奶奶样，真有奶奶样。回到车上，温迪把这一堆批发货物连搓澡巾全放车里了。幸好我们这后备箱够大，都能塞下。温迪那可放心了。到走啊，温迪也不知道我帮他躲过了一劫。在机场，温迪还挺不甘心的，跟我说，真的好遗憾，没有去铁岭找 Jessica。你同事都告诉我了，宇宙的尽头是铁岭。我说你要是去了，生命的尽头也在那，也在那。这个情人节，大胖媳妇把我坑了，我婆婆把我公公坑了。我的婆婆温迪19号落地北京 China， 还给我家备了一份大礼。这个钱是怎么来的呢？本来没有这个预算，结果临近情人节，又是他俩什么结婚多少年纪念日，我公公送了我婆婆一个美丽的蓝宝石大戒指。然后我婆婆呢正愁着要来中国要买礼物，这钱从哪出呢？这不就出来了吗？就把我公公送的戒指给卖了600刀。我公公一听都没生气。行吧，卖了也就卖了，但是这个卖这600刀，你能不能就别抠搜搜的，给彩玲家人买个好点礼物，不行整个鹅啥的。我婆婆说好，我去看一看。结果呢，在去买大鹅的路上碰到了一个小瓷器店在打折，她驻足了。最后呢，我婆婆给我妈买了个碗，花了65刀。这人很有原则性啊，剩下535给我公公退回来了。我公公看了大受震撼。你从 Canada 到 China 给 Chinese 买了个 China， 你有毛病啊！而且还是一个，就连我都知道中国人买东西喜欢成对买呀。我说不瞒你说呀，温迪，那个碗我妈有一模一样的。温迪说不可能啊！那个店员跟我说他们家瓷器都是世界唯一，别人都是买不到的。我说买是买不到，我妈是交满1年物业费给的，给4个。我婆婆说好神奇啊！你想想，一个加拿大的艺术家和一个中国的艺术家不约而同做出了同一款设计。我说是不是还有一种可能，就是 maybe 他是一个艺术家，祖籍在景德，base 在义乌。他说那我花了65刀，是加拿大的贵。我说那个应该是加拿大的税。有其母必有其子啊！情人节我又被大胖媳妇给算计一把，就一到节日啊什么纪念日他就抽。我今年就跟他说，我说咱俩谁都别有压力，设置上限设300块钱，谁也别超，这样就谁也别有压力。他老高兴了，说行没问题。我一想说300块钱给他整个假发啥的不挺好吗？然后他也开始一天神神秘秘搁那准备礼物。结果呢，1周前翻换季衣服时，我在衣柜深处发现了一个盒，是一个看着挺高档一美容仪。我就想哈，这玩意儿也不是我买的，到底为啥被藏在了这儿？我就多心了，我寻思难不成这就是他超支给我买的礼物啊？蜜光嘛，我知道。然后我怕自己掉链子，一着急反手给他买了个 PS5， 结果我还搁那跟我同事嘚瑟呢，我说你们姐夫这回挺大方，他给我买这个挺好，我也给他买贵的。我同事一听面露难色呀，最后实在憋不住了，跟我说姐，你说那个美容仪是蜜光给咱寄来的产品，让咱试用，俺们都用2多月了，而且收拾产品俺们就给姐夫了，咱不知道为啥他没给你，你咋还当成他给的情人节礼物呢？人他们都用了2多月了，来你过来，来，你看我同事下颌线、法令纹、眼纹都 amazing。蜜光这个是专门针对中国人皮肤设计的深层设计。哎，你咋比我白这些呢？你出去，深度能达到皮下3毫米，所以效果更好。而且它有2模式，早上蓝灯去水肿提拉，晚上红灯淡纹抗老。一台机5个功能，性价比老高了。你出去吧，性价比老高了。但是同事们，我就在想哈，那如果蜜光不是我的情人节礼物，那我为啥还搭进去个 PS5 呢？没买这个，说不定给你买更好的了，别担心。这是我的情人节礼物。要看吗？看。这是谁？爸爸。这是谁？妈妈。你咋看出来的？这是妈妈呀？你为啥不直接把我 P 掉呢？把你 P 掉，显得我更大个不行。你喜欢吗？那是大哥，那是爸爸，那是爸爸，那是妈妈。